着我遗失的美好。重新诠释经典金曲《遗失的美好》，由阿庆创作，姚若龙写词，陈建宁和阿庆师徒合作唱出不同感觉。有的人说不清的离合，但就是谁都替代不了。勾起大家的回忆，两人合作无间，近期还携手音乐理工男莫凡星为职人剧打造同名主题曲。只想开创一个疯狂星球，沸腾热血毫无保留。摇滚曲风充满热血，和演员们大合唱，把青春为我。歌词阐述人生会面临许多挑战，抱持开创的心态不放弃，而主持人白冰冰则是拥有年轻的心。年近七十的白冰冰为节目穿亮片短裙，和来宾组拉拉队，又跳又唱回忆杀，在舞台上不断挑战自我。记者宋不到。